拢听入面。大半夜，一名男子闯进庙里拿金纸焚烧，来来回回一趟、两趟、三趟，至少超过25趟，一次都拿好几份，把架上的金纸全都丢进金炉里烧光光。不只有金纸遭殃，连一旁的香也被整把丢进香炉里。事发在台中大理19甲一间土地公庙，当时这名男子凌晨3点恶作剧，没有投任何香油钱，就把超过100份的金纸跟香全都放进炉子里烧了。惊到死啊！伊迄拢伊咧摆，伊就惊。不注意哦，会烧起来哦。你有交代啦。恶劣的行为也让附近的民众好害怕，就怕他再来乱引发火势，只能加派人手顾庙，人来就挡，阻止他再乱烧。至于要不要报警，也让庙方主委好苦恼。为什么没有马上报警？因为他不是把他拿到外面去，你要告也没有办法告啊，他不是把你拿走啊。他是把你烧掉而已啊！警方回应，庙方确实没有任何标示一份金纸需要投递多少钱，而男子也没有把金纸带走，只有在庙内焚烧，所以不算犯罪，庙方只能认赔。至于未来会不会加强标示，预防再有恶作剧，主委表示还是不会限制大家可以拿多少金纸，但是他相信这只是个案，未来不会再遇到。TVB 新闻苏太颖的翻译，台中采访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